踢馆的人来啦！我糟了，这是久坐，我真的久坐，我一天可以坐18个小时。比较红的，就沙没有很多，可是整个是很红。它中段以下，它直指的地方这边沙无敌重。我是柔软的人，我再也不来。龙哥史上最废了，你们自己的花钱体验都知道。我们本来访纲是写说，Chip 你来踢馆，我没有踢馆，我没有踢馆。你可以来问我问题哦。饶了我吧。身体的沙会知道，我是慧君，我是你的刮痧治疗师，欢迎再次回到刮痧会客室。今天不得了啦，本频道有史以来第一位要来踢馆的人来啦！据说呢，他去外面刮痧的时候是用铜板架就可以刮了，我还真的是用铜板刮的，用铜板架的铜板刮痧法。从此那时候对刮痧印象都不太好。你是说铜板价？对，我出来就一管一管哦，花钱找罪受。好，反正 anyway, 还要50块而已啊。好，50块而已。好，等一下再听你娓娓道来。反正总而言之呢，今天我们的100万 YouTuber Chip 来到我们的频道里面，要来踢馆刮痧这件事情。没有踢馆，我这是在尝试的啦。啊，尝试。踢馆要是怎样？我们拿什么给西来，是不是？然后我们今天呢，就要来用我们的100万网红 Chip 他的身体来体验一下。必死的决心，这也不用这样子，我们还没有闹出人命过。那你有什么问题想刮？肩颈吧，我觉得你们刮痧是可以，就是让这个比较舒缓吗？是可以的啊，是可以的。你们的卖点是什么？卖点是什么？我觉得这才踢馆卖点。我们是可以从你的沙图，然后看到你是个什么样的人。算命是不是？有一点点会看到，我是说玄学，我喜欢。我先掐指一算好，我先讲一下，你算是肩颈酸痛，我会比较好奇你是不是饮食的部分，例如说胃会不会比较容易比较不是很好，例如说胃胀气。过去会肠燥症，过去现在最近比较好，过去可能吃太快、吃太饱，肚子胀胀肠还是说你因为你现在远离比较是非的台北之地，到比较清幽的中部，对。所以这也或许也是有可能，因为太紧张，对，有可能。好，我为什么会这样讲？是因为 Chip 的鼻子附近是比较红的，然后异位性皮肤炎。对，但是它就长没有是鼻子旁边这个，但其实我皮肤不错吧，对不对？对对，不错。所以一好一坏，皮肤不错，但是鼻子这边2亿。反正你以为就是鼻子这附近其实是我们的脾胃的反射，所以我才会想说，是不是在饮食的部分会比较容易有一些困扰？胃胀气是蛮常见。按刚刚是说你比较容易肠燥，是很容易拉吗？还是我消化很好，我大概6小时就会跟他说嗨，就是你6小时前吃的这个东西，6小时跟他再见，就有在定期的排毒啊。那我们接下来就要一起来看一下 Chip 它本身的沙图到底是如何，那我们就开刮喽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呢，我们等我们的 Chip 大大宽衣解带之后，我们先来看一下他的身体的状况。那从脖子上来看的话，他这边低头的时候。脖子后面会比较紧绷，这边有一条，然后头皮这边一样会把它好像拉起来，所以这个地方确实是比较紧绷的。但是往下来讲的话，我觉得肩膀目前看起来是还好，只是说胸椎往下的这一段，就是下胸椎到腰椎的地方，你会发现它上面是偏红润，可是它下面这个地方，它的颜色皮肤好像会有点。紫一块一块，然后会有一点一点的那种，好像小痘痘颗粒感比较重，在这个地方，真可怕。然后这边的皮肤偏干，所以代表说它在腰这边的循环是比较不好的。那腰它前面的器官就会有我们的大肠啊，对不对？然后从这边的话是肝胆脾胃，肝的部分倒还好，但是胃的地方刚好是在这个皮肤分层，它的分层刚好是在这边，然后下面这边都偏干，所以在这个地方是长的话，代表它身体比较守不住水分。那以颜色来讲，它比较偏紫色，所以代表它有可能是比较喜欢喝冷饮的。我很常吃冰块啊，很喜欢吃冰块。我就是专门就是有事没事厨房拿2个冰块塞嘴巴。为什么？我说冰块没有热量。所以你是因为肚子饿吗？不是，你是就嘴巴想塞点什么东西，解馋的东西，加上我觉得它吃进去里面，然后我们必须靠身体的热把它消耗掉，我就可以消耗热量。这是我的一个便宜理论，对大家不要相信。我先把涂一点油啦，然后下面那边比较干，然后上面我觉得以整体来讲，我觉得你也有可能会比较燥热，因为当你今天一包热汤，就你很热的时候，你突然放到冰箱里面，其实热汤会坏嘛，它会变质嘛，所以当你今天身体很热，你又用很强的冰去把它cool down的时候，其实对于身体来讲也会很刺激。那我们就来刮刮看咯。你现在很紧张吗？对，毕竟有不好的经验。
你上次到底是怎样？就是很痛啊，真的很痛。但是我很能忍耐。我们也有很多来宾是这样讲，就是到时候再看看。我很能忍耐。好，你帮我把右手放在大腿上。好，那我现在额头低低的，那我现在要开始了。我们现在先用传承，然后先刮脖子。我觉得怎么样？我都觉得是我的肉太少。如果你让那个怎么样比较重量级的来宾来刮，就觉得一点都不痛，因为他很多那个肥。没有还好，如果可以的话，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的健美选手，他也是哀哀叫。怎样？但你的脖子这边差不多是第7节左右，是非常非常凸的，在这里。我一开始先。就这边很凸，然后上面的话，你还好吗？你可以慢慢再回来一点点。我已经流眼泪了。你已经流眼泪？我觉得龙灯史上最废的来宾，最不耐痛的。好，所以你那个时候的疼痛感跟现在的疼痛感，我觉得不分上下。真的哦。这已经骗了。那我可以先跟你讲一下，为什么刮痧会痛？为什么？因为我们其实会痛这件事情，其实是我们的筋膜本身，它里面有很多的感觉神经，所以它会感觉到不舒服。那我们在刮的时候，如果你今天这个筋膜啊，俗称叫沾黏，或者是对于我们来讲，其实是比较疼痛的部位，它里面的玻尿酸浓度会变得比较浓稠，然后它的粘滞度会比较高，所以它有可能就会卡卡的。我记得你脑袋一片空白。好，反正 anyway 呢，就是因为有玻尿酸浓度太浓稠的关系，所以对，所以它会让你对于疼痛会比较敏感。下面有比较有肉就还好。这边应该还可以吧，而且他现在开始在狂流冷汗。好，我先让他缓冲一下。不要缓冲，不用缓冲吗？哦，那我只好继续了。你不如一枪毙了我。没有，我没有一枪，我是很多次的刮痧板。他现在流冷汗，其实这就是跟那个吃冰块的习惯会有关，至少在华人身上会有这样子的现象。那我有罪，我神父，我要忏悔。现在不该吃冰块。本来是你要来踢馆，现在是要来那个。我已经投降了。投降输一半。你知道为什么刮痧会被就是有这件事情在我们的华人历史里面吗？为什么？主要原因是因为以前古时候的人啊，然后他不是难免会受伤，然后他受伤之后，他不是会有红肿热痛，是的，然后到最后要结痂的时候，他不是会皮肤会痒嘛？现代人都还是一样。然后在他会痒的时候，他无意识的就是磨蹭，就靠着石头，然后磨蹭他的身体，然后他就觉得说，我好像每次这样子磨蹭完之后，好像身体都会比较好，因为他有点放血那种感觉嘛，死掉的细胞出去，新的血液传进去。所以慢慢演进就变成我们所谓的刮痧，然后它古代就叫鞭法。为什么会是华人发展出来？是因为刮痧其实是最好除湿的方式。那你要想哦，所有的华人多数其实都是居住在沿海地带。是的。那如果你是白人的话，它是高纬度。是的。所以它其实没有那么潮湿。那如果说是黑人在更靠近赤道的地方，根本也不会，例如说它是内陆，所以它根本也没有水。所以唯一会发展出刮痧的其实是亚洲人。所以刮痧是对于排湿是非常非常有用的方式，而且你现在整个全部都是汗一直在狂滴，我已经分不出是汗还是泪了。真的吗？你最好是有泪啊！你现在还可以吗？我可以啊，我很耐痛的，我虽然嘴巴一直喊，但是我还是很耐痛。可是你把整个背都夹起来让我刮，你看他这边很少人可以这样好，我们等一下再来看你的前胸，因为我觉得你的前胸在这个地方前胸也要刮是不是？对，前胸也要刮。我今天没办法活得回去了。应该是可以的。好啊，你还有什么？那你还有什么？交代遗言的吗？你要交代遗言吗？也是可以啊。那你说一下。我再也不来。我的遗言这个。你这边的肩膀好像怪怪突突的哦，这里。因为你在这边的，我不知道是你之前有做重训还是你有跌倒，然后这边的骨头是翘起来的。我帮你用一点舒压油好不好？就通常如果很痛的人的话。我会加一点舒眠舒压，这个是先舒眠，就比较安要像那个打止痛针。有人这样讲过，就说慧君，我觉得刮痧很好，但真的太痛，你可以先帮我打一针吗？我就说不行。再帮我放轻松一点，这条我想要让你出来，再放轻松一点，因为这条是刮这一条其实是让你的身体不要那么燥热，因为以你整个身体来讲，应该算是我们来宾里面偏比较红的。就痧没有很多，可是整个是很红的。那其实它代表也是一种燥热，就是你现在整个很像煮熟的虾子一样。那我再往下问好了，因为你说什么都对的。好，我们今天其实是第一次见面。那我知道你其实现在呈现一个半退休的状态。是。那我想要问你，一开始为什么会想要投入这个 YouTube 的创作？我随便乱做的。你是随便乱做的？随便乱做的。我没有想到 YouTube 啊，随便乱做的。
所以你原本是做什么工作、啊？我原本是做前端设计师。你是设计师哦？前端就是什么网页啊，怎么流程怎么跑啊，设计一下。哦，来放轻松，放轻松。现在很难放轻松，你知道吗？你们自己来花钱体验就知道，绝对不是装的。我知道这个效果一定会好，你知道吗？手有受伤哦，我不太确定是不是电脑用太多，因为这边很黑哦，一定是，这很痛，一定是，这边都一颗一颗的，一定是。我对不起大家。它其实上面是非常非常红的。然后它的沙土其实是我们通常讲线型的话，它会比较是力学造成，例如说驼背啊那一些。可是以上面来讲，我觉得很多都是内在的燥热，所以代表你每一次很热的时候，你可能冰块就是少吃一点呐、好不好？收到，收到。我再帮你涂一点柔沙油。你的腰超黑的哦，它中段以下它直指的地方这边沙无敌重，它皮肤很冰，那它的冰凉是下半部这边，你可以感受得到吗？这边其实很冰，然后这边又比较热，那个温差其实是蛮大的。我觉得还是冰块少吃啊，这很痛哦。我觉得很痛。而且如果你今天是腰这边比较冰冷的话，你的粪便本身有可能会比较偏黏，就是你冲马桶的时候会不会卡在那个马桶？对，就至少1周可能 maybe 会卡个1次这样。你有每天大便吗？我每天大便。哦，你现在还现在痛有点痒，你知道吗？哦，这是一个很好的 feedback， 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为什么？因为你现在皮肤很冷啊，然后当我今天血有在冲的时候，微血管是不是会充血？然后它在冲的时候就会很像有人在这样子。我怕你等下要解体了，等一下。你应该不会。这边有一颗痘痘，这个这是什么样的概念？我已经快俩起来了。所以你有任何，我们本来访纲是写说，Chip 你来踢馆，我没有踢馆，我没有踢馆，你可以来问我问题哦。我吧。你也是一个蛮大反差的人，而且你知道，我虽然看你很就是有时候会看到一些新闻嘛，可是我一直觉得，其实你是一个内在其实是很柔软的人。我是很柔软的人。对。我就问他，因为其实我们原本不认识，然后说，Chip 你要不要来刮痧？继续。然后他就说好啊。好。然后我们就敲了时间，然后就来了。这力道很大。那还有更痛的吧？我要心理准备。有可能。好。而且你知道什么时候会最痛？其实是出痧的当下最痛，刚出来的时候最痛。然后他出来完之后，你看是不是好很多了？对。然后这边还没出来，刚要出来，而且他这边超黑的，这是久坐。我真的久坐，我一天可以坐18个小时。这么多？忙的时候啦，现在比较还好。其实我不太。加油！我糟了。好，银行密码多少？我糟了。你现在人生跑马灯有出来吗？已经跑完了。已经跑完了，这么快？现在上面应该还好吧？你有在涂乳液吗？没有。真的假的？你没有在涂乳液？那我们拍一下。他整个大滴汗，我们很少拍到那个来宾大滴汗。这有运动效果。而且你的腰很像超灰搭，你就是男性通常在肩椎这边，除了大便的直肠以外，再来就是泌尿生殖系统。所以这件男生关心的哦。对。然后这件事情我最近知道怎么去询问一个人的客观的男性性特征，因为女生我们通常会问生理期，就会比较好问。有些泌尿科医师会问你晨间勃起的时候，你的状态是属于很像举弱。第一个是举弱。对啊，我都是。等一下。抢答了，你知道？不要抢答，因为这对男生来说很重要。第一个是举弱，第二个是有成熟的香蕉，黄色的，然后再来是绿色的香蕉，然后再来是小黄瓜等级。我是超越小黄瓜了，你知道吗？我说真的啦，我说超越小黄瓜的这种金刚石等级。金刚石好，钻石等级，亮晶晶，好不好？到底是什么等级呢？真的是钻石亮晶晶吗？但是这个地方感觉起来不是很像呢。但这个地方超黑的。你要讲话，你不要憋气。我跟你说，你这个真的是因为久坐太久，而且你的腰其实比肩颈还要来得不好。我知道。你知道，而且超黑的，而且全部都是好痛啊！而且他全身全部都是汗我们第一次刮，就真的是来宾整个滴到，他是那种大汗。我没办法走出去，我只能到台北。你平常容易流汗吗？还好。我也觉得你平常不容易流汗，因为如果他平常容易流汗的话，我不会在刮的时候就是有这么多汗跑出来，所以他比较像是闷住了。
然后通常闷住的人，他能量没有办法往外散的时候，他就会比较容易躁动。来个认真的好了，就是有历史大师来，我问一下，我是没骂人，你请说吧你去研究所有的历史，因为包含说我们华人的历史，因为最后我们不是被西方的国家就打破中国大门吗？然后我后来在研究为什么好像白人会好像很厉害的原因，最主要原因是因为它的天气很寒冷。所以他们大部分因为穿很厚的御寒的衣服，所以他们可以储备他的能量在他身体里面，所以他就不会一直虚耗。可是你反观越靠近赤道国家的人，可以继续刮，我现在又真的吗？你又复活了哈。赤道的朋友，因为他每天是不是都很容易流汗，所以你去看所有只要靠近赤道，你都会觉得说，哎，好像是不是有一点点慵懒的感觉，然后大家都很热情、很活泼，但是好像在做事情上面，好像就没有这么的太热了。对，其实真的是因为太热的关系。所以如果，所以大概在那个印尼、新加坡开分店。你下面这边啊，如果我这么黑，我都会建议也建议大家35岁以上都要固定的去做大肠镜。哦，这里超黑的啦，这边全部都是偏9座，都是黑珠，都是结晶，而且颗粒感非常非常的重，满满的都是比较严重、比较深色的沙。发出我另外一个人格来了。我非常非常平静。想想在大海时代站在福尔摩沙，台湾的花莲面向太平洋，还有2只金鱼在那边喷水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慧君。假设说你看完了之后，你很好奇你自己的沙图如何，那我们台湾北中南都有据点，那欢迎大家可以来找我们刮痧，我来学刮痧，或者是购买刮痧器具，一起刮痧护家，用爱刮痧哦。